接下来第3个礼物呢，就是最重要的，今天本日我们的 iPhone 13 Pro 开箱。大家好，我是153 Chloe。今天这一支影片呢，应该是9月的败家系列。没错，因为呢9月就是我本人的生日，然后今年的生日呢，我就是送给了自己3个生日礼物。没错。所以呢，今天就想来跟大家分享我的生日礼物开箱。嗨，我是153，曾经在台湾当公立幼儿园老师，现在在新加坡当华文幼教老师。这个频道主要是关于台湾教育、新加坡教育以及我在两地生活的日常。那如果你对这个频道有兴趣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按个订阅哦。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因为有蛮多朋友问我说，就是我的新工作是做什么的，然后必须要澄清，就是我的工作不是卖衣服的，我目前没有接任何的服饰品牌合作，也没有在卖衣服，对。但是如果未来我有就是想要去卖衣服的话，会让大家知道。那今天呢，想要来开箱的第一个战利品呢，就是我在新加坡买了我的医疗保险，对，应该算是住院险啦。因为就是其实我在这里已经工作2年了嘛，然后就觉得目前为止都没有出什么很大的意外，算是很幸运的事情。如果发生什么意外，然后需要到住院或是动手术，那一定是一笔不小的开销。所以那时候就想说，今年我想要买给自己的生日礼物就是住院保险，就是不怕1万，只怕万一。不对，如果是新币1万，我也怕。对，就是这样的概念。好。虽然这次我的住院保险不是买阿莎，但是呢，我还是很想要推荐，就是一直很帮助我的保险姐姐券。所以大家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也可以询问她。那拜托，就是希望大家都要互相尊重，然后有礼貌哦。再来第2个生日礼物呢，就是呢，我买了一个牌子的洗脸机，然后它是 Foreo， 所以是 Foreo 是吗？好 ，Anyway， 然后呢，这个牌子的洗脸机就是很酷，我有放在我的 IG 限时动态。这个洗脸机很酷的地方就是你买了之后，然后你可以去下载它的 App， 然后呢，它的背面会有2颗银色的小东西，然后它是可以来侦测你的皮肤的。对，然后就可以知道你现在肤质的状况，然后对，就是会帮助你更了解自己。那基本上呢，我就只是用它来洗脸，我也不确定它能不能洗得比较干净，但是心理作用上来讲，会觉得最近鼻头好像没有那么多粉刺了，就是那种感觉。好，那接下来第3个礼物呢，就是最重要的，今天本日我们的 iPhone 13 Pro 开箱。那这次的13 Pro 呢，其实是在官方开放预定的时候，我们就下订单了。
然后真的很幸哦，就是我们是在24号的下午已经看到它出货，然后就是今天25号。本来早上我跟老板就有打算要出门，可是老板就看到就是13Pro快来了，所以他就有点犹豫要不要出门。然后那时候大概是早上9点半，我们两个正在大眼瞪小眼的时候，就突然听到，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赶快冲去开门，然后就发现是我的13Pro来了，真的是人品大爆发的一天。对，所以呢，就也想把这一段小故事记录起来，可能之后我要买15的时候，还可以回头看一下。不是 ，OK， 那在买这支 iPhone 13 Pro 之前呢，就是其实我犹豫很久，因为我现在的手机是 iPhone 11。那说真的，其实11也很好用。那会想要买这次的 iPhone 13 Pro， 除了跟风的原因之外呢，就是还有3个是让我决定入手的原因。第一个就是我的 iPhone 11，它的电池已经有一点点退化了，所以它的电池健康度已经没有这么高，所以变成每天我只要到下午4、5点的时候，我的手机基本上就只剩30%、40%。那其实对于我来说会有一点点就是没有安全，因为从我家到公司就是还有一段距离，对，所以呢我就觉得电池是一个要解决的问题。再来第二个呢，就是其实我比较喜欢从 iPhone 12以后那种方方的边框，就是我一直觉得方方的边框比就是圆圆的边框好看，可是因为圆圆的边框就是你知道中间从5S 之后好像都换成圆圆的边框，所以我前面几代的 iPhone 6、iPhone 8就全部都是圆圆的边框。然后因为去年是12嘛，那时候我也才刚换11，所以我就觉得先撑着，对，所以这一次呢13我就觉得好，方方的边框可以入手。然后再来第3个原因就是因为，就其实也是因为外形的问题，我现在要跟镜头前面的大家讲，如果你们就是真的有考虑要买 iPhone 的话，真的不要跟风买这种，你知道，就是青苹果绿，就是不要 ，no， 不可以，不要再买特殊色了，因为这种特殊色就是刚出的时候会非常红，但是它只要过了半年之后，你就会看着手机，然后很自我怀疑，就是到底我为什么要买绿色？所以呢，就是如果你现在有准备要买新的 iPhone， 你要不要买宝宝蓝，真的要想清楚。对，然后我觉得这种特殊色最大的缺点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，当你把它套上壳之后，你看到黑色已经是一个很素的壳，它就会这样，就是这边绿一块，你就会觉得不舒服。对，所以呢，这一次我自己买 iPhone 就是觉得绝对不要再犯一样的错，因为我6是金色，8是玫瑰金，11就是绿色。那这次呢，我就是果断的选择银色。好啦，所以现在要来给大家看我的 iPhone 13 Pro。等一下，是不是附录老板了啊？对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是不是很美？然后呢，这一次会买它还有一个很大的原因，是因为它的相机升级很多，然后还有一个新的叫做电影模式。这边，然后往另外一边看。有吗？有啊，有。那大家也知道，我并不是专业的，就是3C 用品的开箱，所以我只是想跟你们说，就是对于一个有在拍影片，但是又不想要常常带相机出门的人来说，我觉得13 Pro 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啦。那以上呢就纯属个人想法啦。如果大家坚持要买宝宝蓝，我也是就是加油。好了，那在影片的最后，就是真的要非常谢谢大家，就是在我生日那一天，就是留了非常多的留言，然后祝我生日快乐，就是有点小感动这样子，对。然后之后也会继续更新更多跟幼教，然后跟新加坡生活日常有关的影片。对，那如果你是在台湾，然后未来有想要到新加坡当幼教师，或你已经在新加坡当幼教老师的人，也可以加入我的社团——台湾幼教师在新加坡。
然后我们也会就是在上面进行一些互动跟更新。然后如果我之后有要做就是这种幼教影片的老师的心得啊，或是老师的经验分享的话，也会就是找社团里面的成员帮忙。对，所以呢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就千万不要错过啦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是幼教师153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